菲律宾农业资源部部长陈果和以菲律宾总统马可斯私人代表身份前来访问的菲律宾非华商联总会理事长蔡文华，今天下午到达台北之后向记者表示，他们这次前来访问主要的目的是要代表菲律宾政府向我国政府商谈有关借贷10米50000吨的问题。陈果部长并且表示，他们希望经过这次访问能够促进中非两国之间的经济合作。他们到达台北机场的时候，曾经受到了孙运璇、高兴、马素里和菲律宾大使亚马士等的欢迎。